哇，这么大，哇，好别久了，再开箱啊，一点点带角度而已，别再转蛋了，别再转蛋了。安安，我怎么一回来就听到转蛋？那几那几一来就一直在玩转蛋啊，他停不下来了，转转蛋，我的手，他在颤抖，克制自己的。奇怪，那个滑鼠怎么了？那个右键永远都卡着啊！狂转吗？指引得到闪烁暴风鸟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哦，那个很厉害，那个是一座岛。那放在敌方那边会比较好的。哇，那座岛会一直招那个渡鱼，然后那渡鱼是会头上会带着苦力怕的，对，到你旁边直接爆炸，好恐怖啊！头上还带着，超凶凶，烧很快，我没参加到，蠕动的苦力怕，对，他跑超快，真的。今天辅导创意又有新的更新，这次很单纯，就是创造魔域多了一个新的中央主导。锻造魔域，哦，锻造魔域，创造，然后进去变创造。哇，太强了！神仙打架，没那么强，没那么强。打架喽！那看起来应该是那个满满合成台的一座中央主导啊。这一个，哦，那在那个上面啊，那按右键一定很开心啊，累个了一下，举盾都举到那个合成台，合成台。哇，安安，神秘的岛，中间有经验吗？就玩那个，好吧。好，他旁边还有那个哎，还有那什么地狱岩，哦，还可以放，是不是？我要岩浆块，岩浆块。这个岛怎样给人拉弓？是不是？会吸，会吸在水下。吸在水下，掉到水里还是要被吸住？对，不给人拉弓的岛是不是？可以好好期待。那我们今天直接就观众场，好，好。好啊，狂牛症。那个手在抖的还行吗？谁？我吗？冷静，冷静，冷静。他还在抽啊，还在抽啊，还在抽。热舞人，热舞人，无法自拔。没收他手上的东西啊！加戒，直接没收357个，还想抽啊？很爱抽。到底管的怎样了？再一口就好，观众来，好，我们直接有作者同队，直接一起 play， 好 ，OK， 可以，好，感谢礼物，哒哒哒，怎么突然沉默了？87 8995，不急啊啊，不急不急急不急。没有，就是把观众的那个 RC 的，对，然后是讲小雨台的 ID，我们要盖跑酷吗？第一场84 48995，盖啊啊，有人在盖了，嗯，哇，先把这打掉，瞬间变难，先把这打掉，耶、yeah! 欸，其实也没有很难啊，这个还好，这直直的跳没有很难，就往前跑就好了，不要突然停下来就不会掉下去，我们只看到有。发光的东西从上往下掉，突然爆炸。白色的人，遗忘吗？发光的人。哦，底下有一个遗忘，哎，我被清掉了。他一直掉，哎，他一直出来，然后掉下去，出来掉下去，哎，对啊，对。剩19秒，18。新年要用红色的，那你换。哇，那给你就只有那几个血量看得到哎、欸，看一下啊，通放旁边好了，通往右移一个，这样比较方便。好想你，好想你，好想你，我手零秒还是上不掉，是真的真的好想你，他死了，不是假的假的好想你，遗忘，感谢雪小李续订，发现说我刚用到录影模式。嗯，录影模式，你要录什么、啊？我的画面完全没有任何 OBS 的东西，就只有麦块。wow. 就是个麦块。麦块，毫无反应，只是个麦。这人的告示牌是你放的吗？嗯嗯，怎么做？怎么按按？此墙可拆，必遭饼干吃。找饼干吃、吃，
吃吃吃。吃吃吃吃饼干，吃饼干啊！忘记放 BGM 了，难怪这么安静。难怪这么 quiet。没有，是今天真的比较安静。今天大家可能新年过累了。BGM 就要放那个什么新年好那个、啊。那个太应景了吧？好冷。不然你就放鞭炮声放整场就好了。哇，越坏、欸，这样上不去吧？他就是没拉上，这样上得去？他要整片都是水，他才往下吸。那几单没选对、欸？哎、欸，我的，哪里选对？嗯，他跳出来了，他跳出来就再放啊。谁跳出来了？只好这样了。太多只了，想几只啊 ？So happy。小溪水流下，里面怎么有河豚？你可以把它挤出来哦。嗯，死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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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又死了！掉下去掉下去掉下去！会死哎、欸！哎呦，要在时间之内赶快到就可以了。时间之内这么开心，时间之内往往选对。好，没选对就在这边干。我礼拜三的那只小僵尸、欸，我要进去红色的，但是哎、欸，好，那只小僵尸啊。哦，我看到了，僵尸妹妹吗？哦，嗯、看到了。哟，哎，河豚不见了，河豚不见了。中国的僵尸，不是西方的僵尸。多到满出来，突然满出来了，大家都在吃，太多啦，多到我从外面就看到那个河豚，哎、欸，他在外面可以游哎、欸，对啊，他在外面游、喔，没有看到吗？谁、欸哦、死掉了？死了死了，你才是还是会腻还是会腻？被套粘住哎、欸，对啊，他刚粘在那里，我还想说显示 bug 吗？他的刺卡在墙上，粘了两，他可能被挤出来了太多了。他可能用身体的那个刺卡在外面，卡在那个墙里，刺着，刺在那里啊！弄错模式了。我想说，你为什么要给自己冒险？很想要冒险一下，很想要一起玩一下跑酷吗？哎呀，可以啊！这次是八打九，八加九。八加九，他这中介祖宗就没了，这走到一半就没了，又骗人的，啊，他跳过去了，但是他还要经历过一个玻璃，哎呀哎呀，玻璃可以，啊，他要经历玻璃，玻璃没有很难呐、啊，可以可以，只是上面有河豚，看就很难，哎、欸，他走捷径呐、啊，哇。我不让他过来这里，下去下去，怎么接近？他好聪明啊，我都没想到那里，太久没玩 Minecraft 了。等下他就利用受伤啊往上跳，好不好？对啊，往上跳。哇塞！你在那一直补是不是、欸？有没有？我刚刚走上去了，还要掉下来，要掉下来。他死了，你要补子。好好去看看河豚的声音，哒啪哒。设定。一开始的牛排多一点，好啊，谢礼物。然后今天就直接锻造魔域，好，它的地图说明是古代工匠聚集之处，制造高等装备的锻造之岛。合成之锤吗？所以有很多的合成台，有没有？然后只有一个附魔台，还有一个附魔台。那他经验有没有比较多啊？对啊，站在上面，他过去可能就知道了。我说两倍经验。装备的哦，哇，他们从头上来耶！主导来个炼狱堡垒啊！我怎么队伍被换了啊？队伍被换了，换你自己点的、啊，自己踩到了吧？刚在原地我没有动，说啊，你红队很正常啊，你不是红队吗？不是我刚刚被弄成蓝队，所以我才换回来。哦，好，可以选队伍。弱势方五颗绿宝石，要开场献祭了吗？每十五秒给两个经验结晶哦，一个一个这么强，经验结晶干嘛的？他是拿在手上，一个加一等，会就是拿在手上，等七还是十五秒就会加一等哦。嗯，所以大家都拿，也不用拿在手上，就是你拿在背包里就有。好，
好，那就七千分七起来。啊，通通通通选择。好，我们多一个人哦，我们八打九。好，好，就来。谁会是祭司？来，不要，我不要当祭司。不要，我不要，我就会当了。怎么了？我不要。新年新希望就是不要当祭司。就算了，耶、oh, yeah. ！你越是不要，他越要你的、啊。我要开一场把三叉戟射在家里面了。就是你不要啊！在大家在放铁的时候，直接戳在大家脸前。我爆破社会。冷静，冷静。音乐大祭司，牛排岛，牛排岛，赶快存铁，赶快存铁哦！来来，那个绿宝石你们买哦，我只买牛排哦。放着。好，良好的买哦。好。好、oh. ，你没办法买。那个，那个，买牛排，牛起来。哦、oh. ，两个牛排。嗯，作者干了一个。这什么？哦、oh. ，什么？病的疾病的。Oh. 那我要旁边放一个我的商店。好。好。哦，中间会耶，会产钻石哎、欸。哦、oh, ，钻石要拿，钻石可以干嘛？做庄吗？那钻石可以干嘛？对啊，哦、欸，然后有那个异国书柜，有异国书柜了，装备啊，这么快？拿回家，拿回家。哦、oh, 啊，那个，哦，没掉，没掉，没掉。哎、欸，核心变羊毛了，这一直掉那个哎、欸，经验结晶啊。上一次就变羊毛了。我现在等级在升，因为我有那个经验结晶。哦，所以只要拿到了就会升了、哦，七秒会哦，对。欸、他好像要拿在手上，嗯。好想你，你们有需要放核心了吗？好想你，好想我。有放核心那个、啊，对啊，好想你，祭司放。啊，那个附魔岛，附魔岛。开心六个月，星号教主加油！好，我买，我买。好，愿这给你。什么东西？哦，好。让他们就打齐吧。哎呦，被偷了。这个有金砖桃。这个魔古岛是干嘛？蘑菇岛牛排啊！你多久没玩了？钻石魔岛了吗？就可以换装备。什么时候牛排变蘑菇岛？蘑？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哦，变蘑菇是不是？我刚刚没出来。牛排不是没有啊？前面的蘑菇那是那个啦。守护者岛，来，我们等一下看。对方祭司在中间。对方祭司在中间，我来了。打他，扁他。我方祭司也在中间了。揍他！揍他！揍他！他们就是要来献祭了，是不是？我真的啊，打错了，拿在手上，今天姐姐要拿在手上，副手也不行。祭司打架，祭司打架，祭司打架了，存后面一点再用。祭司打架，后面不要乱入，好痛哦。祭司打架，祭司打架，异国已经有了，异国有了。好，我被蚊子咬了。察觉地面是走喽，祭司来了，小心点。三叉戟力量，力量倒盖了，力量倒，力量倒被他们放那个喽。没有，打掉，打掉。嗯，我中间清场了，中间清场了。我没稿子，所以这个蘑菇到底是干嘛？那个，我需要哪里蘑菇啊？你到底在哪看蘑菇？这里啊，前面打这个、啊，这个蘑菇岛。哦，这个是那个疾病岛。有放核心的话，敌人在那里会失明。别人的 buff 了，我往下跳了。对，哎，我买稿了，我买稿了。嗯，等一下可以去补一下。我来补，我补。这个、死掉了。其他的岛放在老地方。等下来。版本。然后还有守护者岛。经验值，经验值好东西。什么东西？哦，打了一下，守护者，我盖倒，盖倒，好，盖倒，再盖一个，来了，好，哇，那个记得绿宝石都可以使用啊，那个要穿装，赶快去买装，快去买装，来装，有需要放核心吗？有，刚刚有放那个守护者岛，你可以右手边补一下，这边看到了。好，啾，干嘛了？哈哈哈哈哈！喷嚏会感染呢、啊？才不会嘞，就打哈欠吧。喂，都会感染啊，对不对？对啊。
哼，对面对面中间是谁？我帮大家买个搞好了，我没有讲话，我也怪怪的。谁怪怪的？我啊，怪怪的。我什么都没做，也被说怪怪的，这是因为没做事吗？好啊，来啊，做事做事。哎、欸，阿基斯昨天受伤，小心、哦。没事没事没事。啊。哦。拼命存、哦、存等级。哎呦，那中间钻石剑可以干嘛？哎呦，这是、欸、乔达。中间钻石剑可以拿那个钻石。他会铲那个钻石出来。他们就是在中间，钻石可以做什么？被粘住了。那个钻石是那个套件票啊，就是直接可以让你一套钻石装。哦哦，快速买装。等一下，怎么一堆人在底下？好久没用的快速买装。那个掉下去之后。